大家好，我是九龙豪宅 Catherine Go， 今天为大家介绍就是浩田的楼盘，我们现在一起去看看。浩田这个会所泳池简直是何文田区的地标，有很多住客因为想享用这个会所设施而搬入来的。除了正话提供的泳池之外，室外其实还有很多地方是给小朋友放电的。而今次要介绍这个单位是一个自制相连的单位的，实用面积是1089尺，它是位于浩田的一座。这个开放式厨房设计是本身单位都有的，由于单位是自制相连的关系，有很多的设备都已经是 double 了的，包括是这个的露台。单位方向就是向北的，现在我们就是从这个露台那里望到出去，除了是望回何文田附近一带的楼景之外，远至狮子山的远景都可以望到。现在我们就是望一望睡房区了，睡房区就分开两边的，这一边就是打造成为一个主人房，将两间房间打通，细房就变成衣帽间。主人房睡寝区的面积相当阔落，单位的工作平台就是位于睡房区的。浴室就是保留收楼标准，油窗是用浴缸。另外一边的两个睡房就是保留原装间隔，这一间房是大房来的。同样大房就有一个工作平台，预留了大型的衣柜位位置。隔离的睡房就是采用地台的设计，可以提高储物的空间。浴室同样是有窗，保留是用浴缸。这边的厨房是保留是紧厨，厨房电器和煮食炉具都是用名牌的。今次就介绍到这里了，多谢大家看我的影片，如果喜欢的话就记得赞好、分享和订阅我的频道，下条片见，拜拜。